我是多多助眠的博主，这是我们的第1集课。那么说，作为我们这个无人直播，那么首先我们要考虑就是我们要制作这个画面啊，就是我们整个直播的一个场景。那么说这个场景如何来制作呢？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视频这个视频的话，我相信在你们有刷到过这样的一个博主用的就是这样的一个画面感只是可能它这个美女不一样。那么说，我们现在来学习第1集课如何用剪映来制作我们的这个视频。首先我们看一下，分析一下这个画面首先是我们要准备的是美女，对吧？那么说，在我们的资源包里面有很多的美女供大家参考以及应用。包括我们的仓库的话，在我们的这个资源包里面也有各种各样的这个仓库供大家的选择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资源包里面是有的，以及我们的背景背景的话，在我们的资源包有很多素材供大家提供给大家选择。那么说，我们来开始如何用剪映来制作我们这个背景。首先，我们打开我们的剪映。点击我们的开始创作，打开之后，我们整个画面就是这样子的。如果说你不会制作的话，你可以报我们的高级班。高级班的话，全程由我们来给你制作，我们给你搭建，以及包括就是后期的制作但是呢，我希望就是我们的学员能够会一点这个简单的制作包括就是你在后期需要添加自己的一些素材也可以自己手动去。首先我们来了解一下这个剪映，电脑版的剪映这一块区域的话，就是我们的所有的视频、音频、图片所放的区域。这下面呢是我们的轨道，轨道的话就是放我们的音视频所有制作的一个区域。这是我们的一个显示器首先我们来把我们的素材拖进去。首先我们要考虑着的，刚刚我们看到这个画面，它首先是一个美女，对吧 ？OK， 美女我们把它拖进来。然后就是我们的一个背景，还有就是我们什么仓库。仓库的话你可以选择你自己喜欢的。我们调用2个进来看一看效果。首先把我们的背景拉到我们的主轨道里面，然后把我们的美女也拉进来。美女拉进来的话，这里是一个图片，所以说我们需要按住我们的鼠标左键，然后进行一个往右边这样子拉那么说我们这个画面的话，抖音的话它是一个9:16的一个比例。那么首先我们要改它的一个比例，对不对？比例在哪里改？在这里，在这个监视器下方有一个比例，点一下，然后选择我们的9:16抖音的 OK。 我们这个窗口的一个比例的话，我们就已经把它调整好了。那么说我们要调整的是什么？调整的是我们的这个美女，我们需要把它下来一点点，对不对放到我们适合的位置。然后就是加入到我们的什么？我们的仓库。我有选择了2个仓库，我们看一下哪个仓库比较好看一点这个层级我们可以把它放上面一点。这个层级的话，我们在这里可以选择它的一个1层级、2层级，也就是上面覆盖下面再覆盖是这样一个逻辑。OK， 我们可以把它往下调我们再可以试一下这个仓库我们可以看一下哪个仓库比较好看一点有很多的仓库供大家这个选择的。我们把这个隐藏，这里有一个关闭原生，然后有一个眼睛是打开关闭打开你看看这个仓库不是不见了。然后这里是我们的锁定锁定的话在我们的这个制作过程中会经常用到，因为防止拖动到其他的一个素材。那么说我们把这个背景把它关掉，我们再来看一下，然后再把这个层级改一下改成单层级，感觉还是不错的然后我们来细微的调级我们的一个整个画面感。那么只要这个仓库的话，它是很高的，对不对？跟我们这个整个是不一样我们来调节它的一个高度，选择我们的这个基础往上，这里有个缩放
我们只调它的一个高度，所以说我们那个等比我们需要把它关闭掉，然后只调我们的一个高度。我们可以调整好了，但是整个这个这个仓库的话，感觉有点别扭，被压缩之后是比较别扭的。我们再把它的宽度再调一调，然后我们露出一点点就可以了，让我们整个视野会开阔一点。高度的话会再高一点点，再拉上去一点点。这个底部一定要挡住我们的这个画面挡住我们的画面。OK， 整个的感觉的话，我觉得还不错了，还不错了。然后我们要调节什么呢？调节我们的这个背景，我们背景的话需要放大一点点。这个的话根据自己的网感来然后我们的高度，同样的我们的高度你看现在我们就选择这个仓库了。我们想调的是这个什么？是背景 ，Ctrl 加 Z， 我们回复一些，回撤一下，然后我们可以把这个什么呢？把这个人物也锁定，把这个背景也锁定。这个仓库的话，我们暂时就不要了吧，我们就做这个另外一个我觉得这个仓库文比较好看一点。然后我们调的什么？调它的是高度。OK， 那么说我们这个背景的话，我们同样的打开一下，然后我们继续来调它的一个，把它放大。这个根据自己的网感来我觉得这样子就已经非常的不错了画面感相对来说看上去比较舒服了一点。然后我们的高度再减一点点。尽量让我们的粒子能够在我们的视觉上看着比较多一点。OK， 我觉得这样子就已经非常的 OK 了。好 ，OK， 我们现在完成到我们的这个仓库跟背景的一个搭配这里有一个缝隙我们可以再这个是仓库的不用管。然后我们现在调的是什么？要调的是我们的美女，对不对？美女的话，我们把它调上去根据自己的网感来你可以在下面下面看着就不是很搭。我们像这样子多一点点这样子这样子感觉就挺不错的好违和感。OK， 我们的整个这场景的一个布置的话我们就这样子了。然后呢，我们看这个下面的黑边黑色的是多了，上面也比较小，我们选我们3个往下拉我们拉错了，我们往下拉这个也有点 OK 就这样子这样子看上去已经很不错了，对不对 ？OK， 那么说我们来播放看一下。好了，那么说我们那个整个场景的一个搭建场景的一个布置就可以了。但是我们会发现，就是这个美女的话，它跟这个整个环境它是融入不在一起的。那么说，我们看这个美女，它的是不是特别亮它特别曝光嘛？那么我们就要调它的一个亮度，以及它的一个暗度把它加暗。在哪里调呢？我们在这里的画面有一个动画，然后这里有个调节跟踪后面有个调节，点一下我们的调节。我们首先要调到什么？它的亮度，对不对？亮度我们需要降下来。你看现在是不是跟整个场景是不是就相对来说比较搭一点的如果说我们弹调亮这就看着特别假因为毕竟是晚上，所以说我们需要把这个光线再调的
暗一点点。那么说对比度的话，我们可以加一点点啊，让它的轮廓和整个清晰啊。其他的话是不需要去加了。当然，你也可以去尝试啊。如果说你这个图片不一样啊，你可以去各种去去调。那么说，我们也可以把它的饱和度，然后再降高一点点啊。那么说，我想把这个衣服再绿一点，可不可以？我们可以的啊。点击我们这上面的 HSA 啊，基础旁边的 HSA 单独来调它那个绿色啊。你看，哎，是不是看上去舒服一点了？你看它其他颜色是不会变的啊，单一的是调它这个绿色的一个通道啊，我们可以让它绿一点点。哎，那么说我们是不是同理，我们也可以调这个背景，对不对？背景让它再绿一点，对不对 ？OK， 我觉得这个美女已经差不多了。再来调我们的一个背景我同样的我让这个绿子再绿一点，你看啊，是不是看上去就会生动一点，对不对？舒服一点。那么说同样的，我们也可以调它的一个整个的饱和度，你看啊，它就变蓝了啊，就像旁边打的这个光线啊，这样子啊，相对来说没这种氛围感。我再加一点点饱和度，哎，看上去是不是舒服一点呢？对不对？啊，就像这里有一个灯光啊，打在这个路灯一样，这种感觉啊，就舒服一点。那么说它的亮度，你看也可以调啊，这个太曝光了啊，曝光了，你可以加个1啊，基本上我们来看一下整个的感觉，哎，非常不错，我感觉啊。那么说仓库同样的，我们也可以去调，我们来加它饱和度是什么样的啊？感觉啊，没必要去调亮度。啊，亮度的话也没必要去调。OK，我们那个整个感觉啊，感觉，我觉得感觉很好啊啊，非常不错了。那么说，我们这个黑色这个地方怎么处理啊？我们会把它打成一个模糊的，这个怎么弄呢？点击我们的主轨道，主轨道，然后在基础往下拉，这个画面啊，点一下这个画面，基础往下拉，看到没？这里有一个背景填充，我们选一下模糊，对不对？它提供了这个4个模糊的一个程度啊，轻微模糊、中度、重度啊，根据自己的喜欢我觉得这个中度有局很可以了。我们再来看一下整个感觉啊，连我们发现一个瑕疵啊，瑕疵是什么呢？就是这个树啊，你看到没？啊，这个树这里有一个白色的，那么说我们把我们这个背景，我们需要是什么呢？再贴高一点点啊，高多了。好，OK 啊，整个就非常的可以了，打你的感觉啊，非常不错。那么说我们现在是需要做什么呢？就上面的打我们的文字，对不对？点一下我们的文本，然后拖入到我们的文本过来。比如说我们这个静听5分钟，进入深度静眠啊，静听5分钟，然后进入深度睡眠啊，对吧？好，OK，我们这个就已经做出完成了，但是这个字体是很大的啊，在这里选择我们的字号，比如说我们选到10啊，确定 OK，你的感觉很不错。那么说字体的这个选择在这里啊，如果说你喜欢哪一种啊，你可以看它这个字体的样式，你在旁边点一下下载啊，它这个是需要 VIP 的啊，我们就不要选择 VIP 的啊，我点一下这个，你看，哎，它也是各式各样的啊，我们这个就不去了弄了，我们就系统就可以了啊。当然
啊，我们是演示，你可以选择你喜欢的这个字体，包括这下面的啊，你可以选一下啊，它这个提供了这个预设，哎，我觉得这个很不错啊，这个预设很不错，包括下面的啊位置的这个大小啊，你可以去设置，以及下面的这个描边背景啊，你可以去自己去弄一弄啊，这个字体没有必要把它弄得太过于花哨，我在这里就可以了啊。OK， 好，我们整体的话就已经做的差不多了啊。下面的话你可以加一些小的文字啊，在这里点击我们的这个文本，按住这个键盘上的 at 往上一拉啊，就可以复制了。那么说我们也可以是 Ctrl 加 C，Ctrl 加 V 啊进行复制。比如说我们要打个小星星，那么说啊打个小星星，有能力的啊送颗小星星。送我小星星，有能力的送我小星星啊！这个字体肯定是要比它上面一个要小一点，比如说我们点了8也可以了啊。这个预设一样是啊，我们就不用了啊。这样的相机这个层级关系看上去好一点啊，这样子是不是很舒服了？看上去很不错了。OK， 我们现在就可以渲染到这个直接文件夹，怎么渲染？点击这里的导出啊，导出。然后这个整个画面的一个总背景，对不对？这是我们的总背景。总背景的话，音频就不要输出了切记我们的音频不要输出去，因为我们在后期更改我们的这个音乐的时候直接换音乐就可以了，就不用重新再跟这个视频渲染音频就不要输出。然后这里的话就不需要去设置了就 1.8P 推荐默认的就可以了，不需要去弄了些乱七八糟的不需要，直接点出我们那个导出，比如说我们导出哪里？导出我们这个比如说我们的助眠背景，选到我们这个，这里不需要打字就首先它就选择这个，选择这个文件夹，选择这个文件夹，然后这里我们那个标题就是我们这个文件名的名字，然后我们导出这个速度的话，根据自己电脑的这个配置如果说你的配置比较高它的这个速度就比较快我们稍等一下好 OK 关闭掉，然后我们去检查一下我们刚刚做的这个看到没？助眠背景，我们打开看一下，看上去是不是很舒服我觉得很棒很棒。那么说这一节课我们的这个制作就完成了。我们再来重温一下整个制作的一些细节。那么说，我们呢主要是调节画面它的一个色度，将我们的调节这里面饱和度在这里以及我们的亮度，包括就是我们的这个人物它的一个调节。OK 我觉得整个就没有什么太多讲的，因为这个检验是很基础的也很简单的一个制作软件。大家如果说你不会的话什么都不会，我什么都不管我就不管。OK， 你可以报我们的这个高级班，高级班呢全程由我们跟你一条龙，跟你托管，跟你负责，包括就是制作这个背景以及一些特效，以及你需要这个礼物单这些都可以。OK， 这一集课的话，我们就讲到这里，感谢你的关注，谢谢。